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K さんの豆知識です。今日はご紹介するのはドリルドライバーのトルク調節機能です。各位好，我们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是电钻怎么样来调节它的扭力控制。除了交流电4分电钻、简易型的电钻跟特殊结构的电钻以外，市面上常见的电钻都会有扭力调节的机能，就是这里机械式扭力调节环。数字越小的扭力输出就越小，数字越大的扭力输出就越大。为什么需要控制扭力呢？扭力越大不是越大越好吗？答案是材质的不同，有的材质是软材质，例如木头，例如亚克力，像这两种材质，扭力过大的话，容易将材质锁崩裂或者是锁过头，但是扭力不足的话，又容易造成锁不进去的问题。扭力限制环是怎么样限制扭力的呢？答案是离合器。扭力控制环其实就是一个离合器。当输出端的阻力大于扭力的设定时，离合器就会断开从马达传输过来的动力，防止过度锁紧。怎么知道需要多大的扭力呢？大多数时候，电钻的扭力都是一个大略，因为大部分消费者在使用电钻的时候，只需要把材料锁紧，但是不要把材料锁崩就可以。所以大部分的说明书里面并不会细说扭力值需要使用到多少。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很简单，我们只要把扭力环设定到中间，然后再试着尝试出最适应的扭力就可以了。需要使用很精准的扭力的时候要怎么办呢？可以考虑使用这一种电子控制的扭力电钻。这种具有晶片控制的扭力电钻可以精准的输出扭力，而且因为是电子控制式的，不会因为机械结构而磨损，造成扭力的不精准。机械扭力调节的电钻会随着转动的次数而增加磨损，久了便没有办法精准的控制出力。甚至有些高精密的作业，在作业之前都会先用仪器来校正电钻的输出扭力值。例如飞机、跑车的组装，扭力差一点点就差很多。今天的介绍就到此结束啦。想要了解更多电动工具的相关知识，请持续追踪 K 赏的频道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追踪我们的 FB 跟 IG。下一次再见喽，拜拜。老舌头。小伙子，我看你骨骼惊奇，这一本电钻秘籍就10块钱卖你吧。到此结束啦。想要知道更多的不是，订阅、按赞、追踪我们的 FB 跟 IG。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